莫雷拉鍾意馬，有一啲馬匹呢係佢特別有感情嘅，其中一隻係馬王步步友，步步友都好鍾意佢㗎。佢曾經喺馬房裏面企喺步步友隔離做訪問，步步友不斷用個頭擦佢膊頭，就好似一隻詐嬌嘅貓仔狗仔一樣，不過是放大版本啫。在他心目中，步步友是一隻聰明的懶惰鬼，聰明到知道市集不是真的比賽，在市集的時候呢是踢都不會跑得快的，實行偷懶。莫雷拉說過，曾經跟尼馬斯夾定叫工作人員在市集的時候扮觀眾，然後將步步友和其他一起試習的馬走去行沙圈，但到頭來都是騙他不到，步步友依然不肯跑得快。另外，莫雷拉每一次騎著步步友勝出比賽之後，他都只是說隻馬背他回來，從來都不會認叻的。有些人很得意說莫雷拉想回來騎馬都很難，香港都挺難容納他了，但是呢又說他有可能會騎著澳洲或者日本的參賽馬回來香港報仇。怎麼用到報仇這個字這麼嚴重啊？用得報仇這個字，即是說他們認同香港馬會是做了一些對莫雷拉不好的事呢，例如針對他打壓他如果不是，莫雷拉怎麼報仇呢？沒有仇就沒得報的啦，所以不要再說莫雷拉忘恩負義了，又說忘恩負義又說要報仇，很矛盾的。